知道这个女人就是我的家属，艳阳高照，这些人在呐喊，我看到你拿手机的手微微在发颤，我忙着合照，而你悄然的离去。写家人我不行啊，好可怕的起承转合哦。最后这一盒，哇塞，美丽的眼睛雷射都白做了。不需要再想到你 anymore， 我不需要再想到你，我知道你也为我骄傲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才对我唠叨，我知道这些话听起来老套，但那个饶舌歌手不想赚到更多钞票，爬上梯子破头也要取下 money in the bank，我活到头来 nobody wins the game， 你怕我骗得变成新闻上判刑的罪，说发誓绝不会让你留下担心的泪，我把你带到后台27的下午，没人知道这个女人就是我的家属，艳阳高照，这些人在呐喊，我看到你拿手机的手微微在发颤，我忙着合照，而你悄然的离去，我不想客套但道歉说不出一句，问你这样的我是不是真心不配，你却说 boy do your dangerous， 问心无愧，写家人我不行啊。好屌，家人真的是超给力，真的，那我没事。哎呦，好可怕的起承转合哦。最后这一盒，哇塞，美丽的眼睛雷射都白做了。